什么情况？我不开你话，我的妈！你出去玩去，你不要开车，听到吗？听到吗？快点！你说你练个车，你拉着我干什么？牛三，你给我进来！真暴力的干！再给我飞吧！你想不想练车？想不想练？练！要不看你教我练车，催你的。你看你还嘴硬，还嘴硬。你自己，你到驾校练去了，那驾校有教练，有专业的。你怎么，你非要拉着我？你不能叫我啊！我能叫你，关键你的钱都给人家了，那你把钱给我就了。钱给你？啊，给你，你能给我放正？啊？给你干嘛？给你去洗脚啊？给我把好的啊？走吧，走吧，烦死了，烦死了，一天到晚。怎么开火的呀？是哪打的？踩着那个刹车，踩着那刹车，按这个，就那个这么大的刹车，装一下子。啥子来？中间那个这么大的，讲过了。咋了？都服你了。点哪个？按那个。是的。啊。这样的啊。可能被你挠死。离合嘞！哎，别笑！油门、离合、刹车，离合嘞！这离合哪去了？脑子有问题吗？脑子有问题吗？你没事，你踩离合干什么？哎呦我的妈！自动挡的，俺家车是自动挡的。自动挡的，没有离合是吧？跟驾校的车不一样。我服了。走。这是挂到哪？ D 档。慢慢的，走。慢一点。你闭上你的嘴就行了。你什么情况啊？你什么情况？我不开的话，我的妈！你眼还能瞎了吗？好好的路，好好的路往前面开，啊？那你搁旁边坐着，你不知道指挥我吗？你干什么？你坐旁边，真是的！你饿不下来死，你怪毛吃了，给的。你坐旁边是干嘛的啊？我叫你教我练车，你干什么嘞？你从今往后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开车，听到吗？听到吗？从今往后不要开车，不要碰。我又不是故意的。还让我叫你练车，滚，有种滚出去。干嘛？滚，不要跟着我。我给你推好了。不用你推。我给你推。不需要你推。那你带我，那我上车。你上什么车？上什么车？下去啊！下去啊！从后面给我推，从后面给我推，使劲！